尊敬的各位同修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。昨天我们讲到向内观、向外观的问题，为了便于同修们的理解，我想用我自己的经历和体会说一说什么是外观，什么是内观。20多年以前，我病了，而且是病危。主治医生告诉我，你随时面临死亡。怎么病的？向外观，观病的。2000年的前几年，我生活在痛苦的深渊中，不能自拔。有这么几个原因。一是新的工作内容，工作量大，很压人。二是家庭不和，很累心。脑袋里的这根弦，整天都是绷得紧紧的，没有舒缓的机会。现在回过头来看，可能那时我已经是一种病态了。就是现在所说的抑郁症，但是我自己不知道。这个情况大概是持续了有4年左右的时间，我身体不适，几乎是常年发低烧，心情烦躁。恰恰是那几年，正是工作量最大的时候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我真不知道那几年我是怎么扛过来的。由于心情的烦躁，所以在家里看谁都不顺眼，看谁都生气，总觉得大人孩子都对不起我，我辛辛苦苦撑着这个家，你们还这也不满意，那也不满意。那个时候我是一肚子的委屈，一肚子的怨气，就这样向外观，观了几年，把我自己观趴下了。主治医生告诉我随时面临死亡，我心里暗暗高兴，要死就早点死吧，越早越好，眼不见心不烦，别遭这个罪了。可是竟然没死，我活过来了。怎么活过来的呢？听经念佛活过来的。可能是命不该绝吧，我遇到了大善缘。什么大善缘呢？得到了一本无量寿经的汇集本，得到了一套老法师讲无量寿经的光碟，是无量寿经救了我。我听老法师讲无量寿经，学会了向内观，解决了向外观的问题，放下了向外观，学会了向内观，我的心态变过来了。我开始反思自己，
重新认识自己，我心中十万个为什么，在老法师讲的《无量寿经》里都找到了答案。我不再烦躁了，我的心逐渐清凉了，感受到了生活的美好，我的重病不治而愈了。这里说的不治，是指没有用药物治疗。说到这里，我还想插几句，就是有的同修有病，不去看医生，不打针，不吃药，家里人很反感，问为什么这样？你们学佛都这样吗？有人回答，是说和刘老师学的，刘老师有病，不打针，不吃药，不看医生。我可没这么教，我的情况是属于特殊情况，因为我所有的药物几乎全过敏。记得2000年我住院的时候，一开始是用药的，用了半个月以后突然过敏，那个过敏程度把医生都吓到了，他们说没看见这么重的过敏情况，这要出人命的。从那以后我不再用药了，所以我不用药物治疗是基于这个原因，没有其他的情况。你们的情况和我不一样，不可以照搬啊，因为刘老师不打针不吃药不看医生，哎，你就照学去了，要因人而异。所以这个问题一定要引起注意，不要因为这个错误的偏见引起家庭的矛盾。我们这里说向内观，有一个重要的问题要注意，就是不能要求别人向内观而自己向外观。再说一遍，不能要求别人向内观而自己向外观。第四个小问题，谦卑低下很重要。我特别喜欢那首偈颂，就是窗外有垂柳，随风轻摇头，视线谦卑向，时时低俯首。我记得好像这个是六七年以前，在我们家院里有柳树，有一天早晨突然就出了这么几句话，我就记下来了。我喜欢柳树的风格，它的枝条永远是柔软向下的，从不趾高气扬，做人就该是这样。修行就是要在处事待人接物上从真诚上下手，要谦虚，要恭敬，对任何人都要谦虚恭敬，不得傲慢无礼。如果你希望别人尊重自己，你首先要尊重别人。尊重是互相的，不是单方的。联合国大使们，圣传老法师是大圣大贤的和平使者，老人家的人格魅力无人可比。为什么？老人家谦卑，他给我们做出了好榜样。老人家为正法，为世界和平，为宗教团结，在世界各地可以说是飞行奔走。我们有什么理由不谦卑？我们有什么理由，有什么资格不谦卑呢？看看老人家给我们做的榜样，我们该怎么做？仔细想一想。
有这样一件事情令我非常感动。有一次去香港见师父，老法师说如果在他吃饭的时候有人打电话找他，如果身边的人这样回答，说法师正在吃饭不能接电话，老法师说这不行，这显得态度太傲慢了，架子太大了。老法师说假如我们有事情去求人家，人家这样答复我们，我们高不高兴？为了说明这个问题，老法师给我们讲了一个关于周公的故事。这个故事是这样的，周公是孔老夫子最敬佩的一个人，他在吃一餐饭的时候办了三件事情，有人来找他，他马上停止吃饭，并把口中的食物吐出来去接待来访者，事情办完了回来再接着吃饭。又有人来找他，他又停下了吃饭，吐出了口中的食物再去接待来访者，处理完了再回来接着吃饭。第三个来访者来了，他照样是这样做的。这就是周公一顿饭之中三止三吐。大家想一想，他可是一位君王啊，周公有没有架子？没有啊。这样的君王怎么能不被人民拥护呢？周朝为什么有800年的历史？听到这个故事不言而喻了。老法师告诉我们，慢是大烦恼，贪嗔痴几下接着就是慢。哪里可以摆架子？我们有什么资格摆架子？有什么资本？没有，我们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还要摆架子，这也不可思议。因为我在政府工作了20年，我深深地感受到老百姓对什么最反感？一、腐败；二、政府不作为，这是老百姓最反感的两件事情。这个我是有亲身体会的，我几次跟大家说，每个政府大门外挂着牌子是这样写的，举个例子说，比如说我们黑龙江省挂着牌子就是黑龙江省人民政府，有两个字很突出，人民。他为什么不光写黑龙江省政府呢？要加个人民呢？就是说我们的政府是为人民服务的，所以要有人民二字。为什么管政府的官员们叫公务员呢？公务员什么意思？为老百姓服务的人是公务员。现在看一看我们的政府是不是全心全力为人民服务，我们的公务员是不是全心全力的为人民服务。那个三难到底解决了没有？解决了多少？就是门难进，脸难看，事难办。因为离开政府这么多年，我不知道现在的状况有了多大的改进。世间一切众生，没有觉悟的人，无论是在家还是出家，没有不造罪业的。最重的罪业是什么？是障碍佛法。佛法是人天眼目，对一切众生是有真实利益的，所以障碍佛法这个罪业是极重极重的。我用了两个极重，
是极重极重的。但是障碍佛法，有的人在做，他自己还不知道。老法师举了这样一个例子，告诉我们，嫉妒就是障碍。对于修持好的人，能讲经的人，想办法障碍他，阻止他，让他不能成就，这个罪业是必堕阿鼻地狱的罪业，这比杀一千个人、杀一万个人的罪业还要重。因为你杀一千个人，你杀一万个人，那是断人生命，那个罪是比较轻的。如果你障碍一个人在佛法上的成就，那是断人法身慧命，这个罪业最重。世尊在世的时候，六群比丘破和合僧，那就是嫉妒障碍。唐朝的时候，六祖慧能大师得法以后，被人追杀，要到猎人队里藏了15年，这也是由于嫉妒障碍，让六祖晚出来15年。大家想一想，15年，一个人的一生中有几个15年？15年障碍六祖大师出来弘法，造的是什么样的罪业，可想而知。这15年，六祖慧能大师他能度多少众生啊？你想想，嫉妒障碍的罪业该有多么重。佛教我们随喜功德，随喜功德就是为了破嫉妒障碍。六祖遇到了印宗大师，印宗大师全心全力成就六祖，所以印宗大师的功德超过六祖，他一丝一毫的嫉妒都没有。他不是凡人，他是再来人，所谓一佛出世，千佛拥护，唯有诸佛他才没有妒忌心，他才不会妒忌障碍。妒忌障碍必堕地狱，所有一切嫉妒障碍都是我知我见，一定要自己去把它突破，千万不要堕地狱，那可不是开玩笑的。堕地狱容易，出来太难太难了。如果我们念头转，看到别人有成就，全心全力的去拥护，那你就是菩萨再来世的，你不是凡夫，能够成人之美，能够帮助人成就，这就是弘法利生，这就是拥护佛法，惜佛慧命。我这一辈子，我反思一下我自己，可能这是我的一个优点，我从来不嫉妒任何人，不障碍任何人，我希望大家都比我好，这可能是我学佛到现在有一点进步，有一点收获的一个因素吧。第五，不攀缘很重要。学佛人有几个不攀缘的？不攀缘的太少了。举个最浅显的例子，说明什么是攀缘。比如说，喜欢热闹，喜欢每天车水马龙，人来人往，串百家门，热衷于跑道场等等。请大家注意，我这里说的是跑道场，不是去道场。跑和去意思是大不相同的，
我上面举的几个例子就是典型的攀援。再举一个真实的例子，十几年前有一位同修经常去我家，而且去了就不愿意走，如果早晨去了就是一个上午，如果中午去了就是一个下午。时间长了我就问他，你这样整天不着家，把一个生病的丈夫丢在家里，他没意见吗？他是这样回答我的，有意见也没有办法，我在家里坐不住，就喜欢人多热闹。这位同学的特点是听说哪里来了法师，哪里来了有点名气的在家居士，哪里来了会灌顶的活佛喇嘛，他脑袋削个尖儿也得去见一见，就这个就纯属于攀援。记得有一次哈尔滨的居士说，老法师要来哈尔滨讲经了，刁居士问我，老法师来哈尔滨讲经咱们去不去听？我回答他，老法师不会来的，来了也不去听。老法师讲了50多年都没有听懂，5天就开悟了。虽然我说这话有点黑，但是我说的是真话。还有一次哈尔滨的居士又传，老法师要去某某寺院给佛开光，好多居士买车票要去某某寺院见老法师。刁居士不识时务，跟人家说老法师肯定不能去。有人说他，人家那么多人买票要去，你干嘛给人家泼冷水？结果有居士去了，没见到老法师，回来以后一肚子怨气，说又叫人给忽悠了。那我要说，人家忽悠你，你被忽悠动了，那你怨谁呀？大家想一想，这些是不是攀援？攀援的结果是什么？就那俩字儿，烦恼。他让你的心不清净，怎么办？我们要向佛陀学习，学习佛陀的不起心、不动念，一切随缘，不攀援。有缘碰到了，尽心尽力去做，没缘不去找事做。祖师大德教导我们，老实念佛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好事不如无事，心地清净平等觉，那是最好的事情。为什么没事找事自寻烦恼呢？在这个时间随缘度日最好，不要去计较，不要去争执，我们一心一念佛，只有自己将来走得很潇洒很自在，走得很欢喜，就像我老伴子往生这样，那才是真的。关于随缘和攀缘，我们看看祖师大德是怎么样教诲我们的。先说印光大师，这是我们最近一代的祖师，老人家当年在世，对他的那些学生们监督很严格。印光大师的那些徒弟，凡是听话的都成就了，凡是不听话的都没有成就，听话的少，
不听话的多。听话的怎么样？印光大师教诫他们留在家里老实念佛，不要去跑庙，不要去参加法会，什么都不要。前段时间我用了将近半年的时间，把印光法师文钞，我手里的一共七本，从头至尾读了一遍，发现这个老和尚和别的法师不一样。哪一点不一样呢？别的法师希望徒弟常来看他，如果几天不见，师父就会说你怎么这么久没来呀。印光大师跟人家恰恰相反，你要是多跑几趟，他会说你怎么老跑这儿来。如果你回答我来看师父，他会说师父有什么好看的，你都看了两三次了，他会把你骂出去。印光大师不主张信徒跑庙，他说跑庙不但浪费时间浪费金钱，你的精神涣散，不能集中，你接近的法师多了，这个法师给你说这个，那个法师给你说那个，你一脑袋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你念佛不会成就。你学的东西不专，夹杂着许多是非，夹杂着许多不必要的烦恼，所以印光大师不主张信徒跑庙，老人家是真正的善知识。说说我自己的感受，我近20年学佛不跑道场，虽然我因为说这个话被批评，但我还得实话实说，我觉得不跑道场挺好的，主要的好处是身定心定，我的注意力集中在经教上，所以20年听经闻法，我听明白了，我受益了。我多年来不跑道场，不是刻意的要显示我的清高，而是基于以下几点原因。你说我有什么值得清高的？不是我清高，有下面几个原因，大家听一听，你们是不是多一点对我不跑道场的理解。一，可能和我的性格有关系，我的性格内向，不善于和人交往，尤其是不善于和大人交往，大人们说的话有时候我听不懂。我之所以选择教师这个职业，是因为我觉得我的思想和学生们比较接近。后来我们师生聚会时，我的学生说我，老师啊，你怎么还这么单纯呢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怎么没啥变化呢？我也这样认为，几十年过去了，到现在我没啥变化，甚至我比以前更单纯了。第二个原因，可能和我的爱好有关。我从小喜欢读书，读书是我的最爱。那个时候家里经济条件不好，买不起书，我经常去新华书店去看玻璃柜里摆着的书，当然只能是隔着玻璃柜看看那本书的封面，看看那本书的书名，也就算是画饼充饥吧。妈妈有时候
偶尔给点零花钱，那时候就是那钢镚儿钱，一分的、二分的、五分的，最大的面值是五分的，我就攒着，攒啊攒，攒够买一本书了，我赶快拿去书店把那本书买回来。我记得我买的第一本书名字叫《志愿军英雄传》，那本书很厚，是一块四毛五分钱。就现在来说，一块四毛五分钱那太便宜了，在那个时候那就算最贵的书了。我把这样的书买回来，我恨不得一气把它看完。拿到书以后，我会找到一个地方猫起来，我妈吃饭的时候想找我，她都找不着我。我就是这么喜欢看书，可能这是我不愿意到处东跑西颠的一个原因吧。我喜欢清静，我不喜欢热闹，我更不喜欢扎堆儿说东道西。第三个原因，可能和我不懂道场规矩有关。我给大家说说，我三次去道场被吓到了三次，怎么回事呢？我第一次去道场是一个同修带我去某居士林念佛，那时候我不知道还有居士林，居士林是干什么的我也不知道，是一个同修带我去的。他说，刘宇，你老在家猫着，我带你出去溜达溜达，见见世面。他就带我去了这个居士林。这个居士林呢，我去的那一天，他是安排的内容是交流学佛的心得体会，有出家人谈，有在家人谈，我听得津津有味，我觉得人家说的太好了，这是我过去没有听说过的。地上呢摆着很多那个拜垫，很整齐，可能是一个人一个吧。那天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站到哪个拜垫那儿，那个老居士都把我拽出去，说你站着不对。我问他我应该站哪儿，他说不知道，自己找去，特别横。我第一次去道场，我根本摸不着头脑，我不知道怎么事，换一个地方把我拽出去，换一个地方把我拽出去。后来我就到最后没有拜这儿的地方。那个时候这个法会也要开始了，他不再去拽我了，所以那天我就是在最后。听内容的时候我很欢喜，但是听完了以后啊，我就想以后这个地方还是少来，不懂规矩，不知道人家有什么具体要求。就是到现在你让我说那个老居士为什么这也不让你站那也不让你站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如果我仔细想想，就根据我现在的这个能力水平，是不是我们两个前生有什么渊源，是不是我炸呀过人家，这我不知道。这是第一次被吓到了。第二次是我的好朋友说某寺院新来了一位法师，他说素云咱俩去见见。我当时拒绝了，我说见什么，人家法师来了就是法师来了嘛，你去见人家干什么，我不去。所以第一次呢我真的没跟他去见，他自己去见了。过了一些日子他又第二次来找我，素云你今天去也得去，不去也得去。我说为什么，他说我把你推荐给这位法师了，这位法师想要见你，你今天必须跟我去。你说这种情况我就没办法拒绝了，我说去了干什么，应该怎么办，我啥也不知道啊。他说你看我的，我干啥你干啥，我磕头你就跟着磕头就完了呗。这样我就跟着去了。进了法师那个屋，我记着还有两个人，另外两个人在那个屋。我这好朋友进屋跪地就磕了三个头，因为说好了他干啥我干啥呀，我看他磕了三个头我也跪地磕了三个头。这个时候就屋里坐的另外两个人就把我俩呵斥了，说真不懂规矩，
哪有这么磕头的？我就愣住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错了。我那好朋友也愣了，他也不知道怎么错了。所以这是我去道场第二次被吓到了，就连怎么磕头我都不知道。我还认为我们跪地就磕头挺有礼貌的，结果被呵斥了。接着这件事件以后，就正好赶上2003年的2月19，大家都知道2月19是观音菩萨的圣诞日，就领我去居士林这个小佛友，他又来约我，他说刘姨啊，明天我领你去一个地方，去参加一个法会。我说哪儿啊？他说愿海寺。我说我不去。我心里想，我不懂规矩，我可不去，别再出什么洋相。这个小通秋是再三约请我，那一次我是说啥也没去，这是我第二次被吓到，所以这次我就没敢去。再说是第三次被吓到，2003年的9月中旬，我们是一行五个人去五台山，就是给那个张荣臻送舍利。我们去了一个我觉得应该是密宗的寺院吧，应该是这样说，因为五台山是分黄庙和蓝庙，黄庙呢就是咱们这面的，要是蓝庙呢就是密宗的，好像是这个意思，我这个说法是不是准确我不知道。那个寺院里啊，有一大排转经轮，和我们同去的有一个年轻的小佛友，女的，可能她好奇心强，她就去转这个转经轮，结果她把方向转反了，她是逆时针转的。这时候出来一个老和尚，把她大骂一顿，那可真是大骂一顿。当时这是第三次把我吓到了，可能是因为这三次吧，我心里就是有一种胆怯，确实我不知道道场的规矩，我真的怕弄笑话出洋相，所以这几个理由可能是我不跑道场的一个因素吧。第四个因素，可能和祖师大德的教诲有关，有这样一句话牢牢记在心里了，真正的修行人要耐得住清贫和寂寞，这两句话我记住了，我践行了，清贫和寂寞我都耐住了，是清贫和寂寞成就了我的道业。从2000年到2010年这十年，我几乎是闭门不出，就是在家清净念佛，几乎断绝了所有的外缘。就是2003年一张信念的光碟让我不得不走出家门，那是把我逼出去，热闹了一年多，终于又沉寂下来了。从2010年到现在，我对自己的要求是尽量少参加各种各样的佛事活动，少出头露面，所以各种各样的邀请我基本上都是婉言谢绝了，其中包括国外的净宗学会的邀请。有时候我也想是不是有点不近人情，人家这么盛情邀请你就给谢绝了，是不是有点不识抬举？可是我真的不想开这个口，我真的想继续潜心听经闻法，老实念佛，求生净土，亲近阿弥陀佛。我是这样想的，如果我开了这个口，
张三请我，我去了；李四请我，我去不去？王五请我，我去不去？如果是谁请我，我都去，我不就成了满天飞了吗？那我可真是飘起来了。这不是我所想要的。对照祖师大德的教诲，我守住清贫和寂寞，不跑道场，老实念佛，求生净土，我做对了，我受益了。学佛不搞热热闹闹，更不搞谈玄说妙，不是有这样的话吗？谈玄说妙不相干，三字真传老实念。若口谈玄而心实未明，语高妙而行为卑劣，纵然得个佛学大师的称号，于人于己又有何益？善导大师说，释迦所语兴出世，唯说弥陀本愿海。偶益大师说，一句佛号是世尊所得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。唯有老实念佛，才是无上深妙禅。唯有老实念佛，才是释迦牟尼佛一代实教的真传。注意这几句话，有两个唯有，两个才是，一个真传，这几个词是重点词汇。唯有就是唯一的，没有第二个。真传，大家想什么叫真？和真的对面就是假呗。唯有释迦牟尼佛，他的真传是什么？老实念佛。我再把这几句话读一遍：唯有老实念佛，才是无上深妙禅；唯有老实念佛，才是释迦牟尼佛一代实教的真传。第六，正知正见很重要。天台家说，能说不能行，国之师也。这是国家的老师。能说又能行，国之宝也。这是国家的瑰宝。这就是佛在经里说的破戒，这个人还能救；破见，这个人就无法救了。能说不能行是破戒，对戒律和佛的教诲只会讲做不到，但是他说的是正法，没有说错，知见是正的，所以这个人还有救。假如持戒很严，做得很好，破见了，知见错误了，那就没有救了。所以说正知正见很重要。注意往下听，什么是正知正见？什么样的知见最重要？一点都不能偏离，偏离一点都是邪知邪见。比如诸佛如来历代祖师大德都教导我们求生净土，这个见解是正知正见。不但念佛人要求生净土，修学任何一个法门的，到最后都是要回向往生净土。我们看到在《无量寿经》三倍往生最后一段经文上说得清清楚楚，一切受持读诵大乘经典的，修学一切大乘佛法的，临终求愿往生，通通会得到佛来接引。这个知见
是非常重要的。不管修行怎么好，如果舍弃了净土，都不能成就，至少是不能当生成就。末法时期净土成就这一理念，我们一定要知道，知见错了，必定离开正路，走邪路。另一方面，如果你自己能一心求生净土，而且向别人介绍正法，这就是国之宝，弘法利生。要想受到自度度他的效果，必须要把经里的教训在生活中真正做到。如果做不到，虽然讲的是正法，决定不会讲得透彻。为什么讲不透彻呢？因为不是你自己体验到的，你是听别人说的，不是你自己亲自证到的。怎样才是你自己亲自证到的呢？那一定是要身体力行，把断恶修善，积功累德，一项一项从行持当中做出来，不是说出来，是要做出来。光说不做没有用处，要认真去做，才能收到良好的效果。就这么说吧，你真正做到了，你说有底气；你做不到，你说你心虚没底气。真正的修行人，天天要找自己的毛病，找自己的过失，每天都能发现自己的过失，那是觉悟，我们佛门叫做开悟。每天都有悟处，有大悟，有小悟，知道自己的过失，知道自己的毛病，能真正把毛病改过来，这就是修行，这是功夫。一天不知道自己的过失，不能改正过来，这一天就空过了，那就叫造业。所以开悟觉悟就是知道自己的毛病过失，修行功夫就是改过自新。佛在经典里的教训，那就是标准。诸佛菩萨没有怨人恨人的心，纵然是恶人恶事障道，佛菩萨也是视之自然，不会起厌离心。为什么？佛菩萨希望恶人早一天觉悟，恶人也有佛性，佛菩萨对他也尊敬。如果你有意无意的得罪人，会招来不如意的果报。修行人在菩提道上，那魔障就多了。魔障在哪里？就是你得罪的那些人和事，他们反弹过来，阻力就是魔障。你不得罪人，那你的魔障就少。所以《太上感应篇》讲得很好，祸福无门，为人自照。按照我们一般人的习惯，看到了恶人恶事，一定要去批评的，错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自己的慧眼还没有开，所看到的是恶的，说不定那是善的。我们自己心目中善恶标准决定靠不住。佛在经上讲，等到哪一天你证得阿罗汉果了，你才可以相信你自己的判断是正确的。你没证得罗汉果的时候，你是感情用事，对于邪正是非善恶，你没有能力辨别。当没有能力辨别的时候，
我们应该怎么样做？就是一切都不分别，这个有多好啊？为什么好呢？可以恢复到自性的清净心。只要恢复到自性的清净心，智慧就现前的。下面给大家讲一个小故事，看看大家从中能体悟到什么。日本有个一休小和尚，大家都非常熟悉。他九岁那年呢，有一天师父出门，嘱咐他看大殿，告诉他你好好参禅，用功，不要淘气。师父走了，他毕竟是个九岁的孩子呀，哪能那么老老实实的待着呢？他就东转转西转转，就转到哪儿去了呢？转到方丈室去了。一看，比他大两岁的师兄在方丈室里哭呢。一休说，学禅的人哪有哭的？师兄说，不行啊，我今天不得了了。一休问，什么事情啊？师兄说，师父啊，有一个心爱的东西放在柜子里，常常打开自己看，不许我碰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玩意儿。师父有时候拿出来玩半天，然后又搁回去，这是他最心爱的东西。今天师父出去了，我就把柜子打开了，原来是一个瓷器，一下子我就把这个瓷器给摔了，这回师父是饶不了我了。一休对他说，你别哭了，你用我的手绢把它包起来，就算我摔的。这个师兄高兴地说，说你太好了，师父说我看方丈室，回来给我馒头吃，我这个馒头啊给你吃好了。一休说，好好，说定了，你的馒头给我吃，你这瓶子算我摔的。一休啊，把这摔碎的瓶子兜回来，坐在大殿里等着师父。师父回来了，问一休，你在做什么呢？一休说，我完全在用功，完全在参究。师父问，你参究什么呀？一休说，我参究到底能不能有一个人是不死的。师父说，哎呀，这个糊涂的徒弟啊，哪里有人能不死的？没有，既然是人嘛，没有不死的啊，人都要死的，人都是要死的。一休说，那东西呢？东西能不能长存呢？师父说，没有的，没有一个东西能长存的，都是成住坏空，哪有一个东西能够长存的？没有。一休说，没有，那么我们有一件心爱的东西坏了，我们也用不着难过了。师父说，对呀，这不就是缘吗？缘聚就有，缘散就散了，那坏了就是缘散了，不应当难过。一休把一包东西打开了，说，师父，这儿有一个缘散的东西。师父看了没有发脾气。这个故事是黄念祖老居士给我们讲的，听了这个故事，我们是不是得为师徒两个人点个赞，为一休点赞他的智慧，为师父点赞他的正知正见。如果没有正知正见，这么心爱的东西打碎了，能不发脾气吗？当正确的知见当头的时候，知道一切都是无常的，就不会为了打碎一件心爱的东西而发脾气了。
佛法是一个大安乐法门，能够真正使人安乐。当年夏莲居老居士听到这个法门，他笑了几天，他说，我这回可有办法出这个轮回了。这个大安乐法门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学佛这么多年，你有正知正见吗？你得到安乐了吗？第七，看破放下很重要，这又是一个老生常谈的话题。尽管是常常谈，可还是常常看不破，常常放不下呀。这就是我们所面临的现实。什么是看破？彻底明白就是看破。明白什么？明白宇宙人生的真相。宇宙人生的真相是什么？就是《金刚经》上说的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。白法里讲的有为法、心法、心所有法、色法、心不相应法，共有94类，这些是有为法。可见一切有为法涵盖六道十法界，如梦幻泡影。就是这些现象都是刹那刹那900次连续的生灭相，实在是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。要是认为一切现象真的有，还在里面打妄想，想占有，想得到，则是自讨苦恼。什么是放下？不再打妄想，不再生烦恼，就是放下。了解了事实的真相，哪有放不下的？一放下就身心自在，真是快乐无比。佛菩萨视现在世间是游戏神通，没有忧虑，没有牵挂，真正自在。彻底明白是看破，不再打妄想，不再生烦恼，就是放下。看破放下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不容易。不遇到具体的事儿，看不出你是不是真的看破放下了。具体的事儿是检验你是否真正看破放下的试金石。举一个我自己的例子，我还觉得看破放下我解决的不错了。前些日子遇到一件具体的事儿，这个试金石就把我这个是真是假给试出来了。怎么一回事呢？前一段时间呢，大概是7月15前后吧，我遇到了一件事情，因为定力不够，生了烦恼，想不通了，又给自己提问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顺理成章的一件好事，非要人为的弄成这个样子呢？想不明白，我哭了，而且哭得很伤心。这在我是极少见的事情。这件事是我的家事，和道场没有关系。可能同学们会问，会感到很惊讶，怎么刘老师也有烦恼？怎么刘老师也会哭？同学们，我多次跟你们说，你们不要把我想的那么深，我也是一个普通人呐，我也有喜怒哀乐，我也有遇到事情过不去坎的时候，只不过相对来说少一点，解决的快一点而已。
在我难过的时候，我的儿子说了一句话，他是这样说的，生活就是一场戏，要演得轻松一些嘛。听了儿子这句极具哲理的话，我很欣慰，儿子长大了，成熟了，儿子的一句话把我点醒了，我问自己，你怎么又把假的当成真的呢？不是演戏吗？我学佛近20年，深切感受到佛法的奥妙无穷，生活中的每一法无一不是佛法，是法佛法是一不是二。这几天我们聊了佛法要会用，当下就受益，说了这么多也只不过是说说眼前的一些琐事而已，因为这些琐事和我们息息相关，我想尽量讲的接地气一点，让大家做起来有个抓手，有个入手处。有些理论上的东西不能讲的太多太深，讲多了讲深了怕同学们消化不了，知难而退，又不能讲的太浅，或者是不讲理论指导实践嘛，对我来说也是个初学者，所以深与浅的尺度很难把握，我尽力而为吧。今天就和同学们聊到这里，感恩大家，阿弥陀佛。